Welcome to Interesting， 我是你们的青衣。据世界组织统计，全世界盲人数量高达4000多万，他们每天生活在模糊或者黑暗的世界里。对于盲人来说，想要出他们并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，在没有家人朋友陪伴的情况下，就得借助导盲犬和拐杖的帮助了。但是导盲犬虽然贴心，却不是所有盲人都有机会得到这样一位好伙伴，也不是所有的地方都允许导盲犬的进入。那么这时重任就落在了拐杖身上了。为了解决视障患者的出行问题，国外发明了一款智能拐杖 WeWalk。 WeWalk 提供了一种革命性的功能，包括检测前方障碍物、识别警告时标以及集成电话通信功能等。盲人可以通过 WeWalk 的蓝牙与智能手机链接，这样在手柄处就能模拟智能手机的屏幕来进行远程控制，甚至还可以通过开放的平台整合第三方 APP 的功能，并且不断有新的功能加入。WeWalk 最特别的是，它采用了超声波检测装置，拐杖的手柄能够发射超声波检测前方以及两边的障碍物，通过对应方的震动来提醒盲人规避。手杖还配有导航系统、指南针和 LED 灯，它能够语音控制进行导航，并且提醒盲人多少米该左转右转、到达目的地等，让盲人轻轻松松去想去的地方。有了它，盲人出门再也不会撞到障碍物，也不用找人问路，给视障患者更多出去走动的理由，让他们自信出行。不过这个 WeWalk 智能手杖目前已经在 Indiegogo 上开始众筹，众筹目标为 1.5 万美元。由于现在还处于创意阶段，并没有具体的众筹价格和发货日期，希望这个导盲手杖快点生产出售，它的出现真是造福了广大盲人群众。欢迎走进 Interesting， 好吃好玩有趣逗逼的东西我们这里通通都有，没时间解释了，快上车。